也是我们不会把它飞到很远。一般我们的遥控器的遥控的距离大概在1公里，那以我们目前我们的目测，大概在300公尺，你大概就看不到。所以原则上我们不会把它飞到太远。啊、哦，它可以飞很远很远，甚至飞不见了。那通常我。谢谢马主，我们的战士王子。谢谢。欢迎。给你挥手挥手。好，现在转向我们的，哎，打个招呼，哎，上下。嗨。上下多走多一次，他有被四折，也被六折，这下是六折的。它有到八折，啊，越多折它的飞行会越稳定，对。拜拜拜拜。哦，好，那是你朋友们，我们再说明一次哈，我们是高雄市遥控飞行协会，啊，今天在这地方举行这个近代的飞行展示，还有一些飞行表演活动，主要是给你去跟他们比较。哇。啊，去买的那个。有一个认识，那所以今天看到的我们地面上所展示的飞机，每一架都可以飞上天，每一架飞机都可以飞上天。